你一定想不到，在冰箱里倒上点茶叶，一年能省下不少电费。把茶叶倒在纸巾上，给它放到口罩的夹层里，然后给它放到冰箱里。这个方法呀，能够吸收冰箱的水分，从而达到提高冰箱制冷的效果，实现了冰箱长期省电的目的。碗里来点茶叶，一勺小苏打，少许白醋，再来点白酒，再来点温开水，放入冰箱一整夜。第二天冰箱一打开，异味全无。还有什么想学的？给燕姐留言，咱们下期见。